大家好，我係傲然哥哥。今日我想分享嘅故事叫做《鄭人買履》。從前，鄭國有個人要買鞋，卻不知道自己腳的大小，就在家用尺量好了尺寸。第二天，他來到一家鞋店要買一雙鞋，店家問：那你要買多大的鞋呢？他往口袋裏一摸，才發現忘了帶尺寸。他急壞了：我忘了帶尺寸了，我要回家去把尺寸拿來。店裏的人都說：不用回去拿，這裏有那麼多鞋，只要用你的腳試一下，就知道你應該穿哪個尺寸的鞋了。可是那個人很固執，堅持要去拿。等他回到家拿來尺寸，鞋店已經關門了。呢個故事教我哋做人要識得變通，遇到困難就諗辦法去解決。下次見，拜拜。